火锅、麻辣火锅、麻辣烫、冒菜，还有这几年很红的麻辣拌，我们大概很少想过，明明都是又麻又辣的同一锅味道，为什么有的要一群人围着一起煮，有的是店家煮好直接上桌，有的装进一个碗，有的干脆连汤都不要？这些差别看起来只是吃法不同，但如果我们把它们排成一条时间线，会发现一件事：这一锅麻辣每分化一次就多出一个新样子，而背后几乎都站着同一种人，手头很紧，时间很少，常常一个人。欢迎来到餐饮之外，从一份餐点、一杯饮料出发，我们聊产业，聊时事，聊 AI 怎么改写这个世界。先把源头讲清楚。火锅很古老，早在3000年前就有上层放食物，下层烧炭火的温鼎，算是火锅的原型。到了宋元，大家学会把肉切成一片一片来煮，才接近今天的吃法。但麻辣这一支其实年轻得多，因为辣椒是明代之后才从美洲一路传进四川，所以再怎么算，麻辣火锅都不可能早于明朝。真正的麻辣火锅起点在重庆的码头。明朝末年，嘉陵江边屠宰业兴盛，磨石工人买不起好肉，就捡最便宜的牛内脏、毛肚、肝、血，忘丢进一锅梗辣的红汤里，边煮边吃。当时码头边有一种叫水八块的吃法，牛杂切成薄片，摆在碟子里，客人围着炭火自己煮，吃完按空碟子付钱。到了民国15年前后，才有人把它正式开成一家店。这就是麻辣火锅的源头，它从第一天起就是底层劳工的食物。接着是麻辣烫，它来自四川的江边拉船的工人，休息时在岸边烧柴，放点野菜，加辣椒、花椒，煮来填饱肚子，暖暖身子。后来码头小贩看到生意，挑着担子沿江叫卖麻辣烫，就这样上了岸。他要解决的是一个人吃饭又要快又要便宜的需求。再往后，他还长出了串串，把料一串一串穿好，客人自己选，煮好，蘸酱吃完，看用了几串算钱。这也是后来连锁化的原型。再来是冒菜，它晚到1990年代末才在成都出现。冒其实是个动作，指的是把食材放进滚汤里来回煮熟，再装进一个碗。关于它的由来还有一说，最早是卤菜店舍不得浪费卤水，干脆加点香料，把菜放进去，煮久了就成了一门生意。成都人有一句话讲得很传神，冒菜就是一个人的火锅，火锅是一群人的冒菜。他做的就是把热热闹闹的火锅缩小成一个人的分量。最后是麻辣拌，它来自辽宁抚顺，90年代中，当时城市里很多人需要自己找一条出路。有一对夫妻把四川麻辣烫改了一刀，干脆不加汤，把料煮熟，直接拌一拌。这样不但口味更重，还省下了汤的成本。既然连汤都不要了，干脆改名叫麻辣拌。把这5个排在一起看，会看到一条很清楚的线。火锅本来是一群人围着慢慢吃的共享餐，往后每一次分化都让它变得更平民、更个人、更省钱。便宜的内脏，一个人的分量，连汤都省掉。这不只是吃的故事，任何一个成熟的商品走久了，几乎都会往同一个方向演化，把规格拆小，把成本压低，把一群人拆成一个人。手摇杯也一样，从前一大桶分着喝，现在一人一杯。家电出现了一人份的小电锅、小洗衣机，连旅游、看电影都开始有人喜欢自己一个人去。这背后有一个越来越大的力量，叫做单身精精，也有人叫它一人食。讲白一点，就是当一个人生活、一个人吃饭变成常态，市场就会自动长出大量专门服务一个人的商品。推着这股力量的是城市化和人口结构的改变，越来越多人离开家乡，在城市里一个人租屋，一个人工作，自然也就一个人吃饭。不过这里有一个关键，要把一个人份做成一门大生意，光是拆小还不够，还得靠标准化。一样的汤底，一样的流程，才能复制到几百、几千家店。换句话说，所谓的个人化和标准化，其实是同一枚硬币的两面，而餐饮往往是这股力量最先也最明显的出口。把目光拉回今天的这锅麻辣，这条个人化的线现在不但没停，还在加速。先看这锅麻辣到底长多大，光是中国火锅一年的市场规模就超过6000亿元人民币，店数接近50万家，是整个餐饮里最大的一块。而在这块大饼里长最快的正是一个人这一角。中国的小火锅光是2024年消费规模就比前一年成长了将近30%，主打的就是一个人也能吃的那种小锅。而当年江边工人的麻辣烫，如今变成了连锁巨头，像杨国福全球门店逼近7000家，开进了20几个国家。
连台湾、日本、新加坡都吃得到。他的对手张亮也一路展店到台北，一碗江边充饥的辣汤被标准化、被复制，变成能出海的生意。台湾这边，我们亲切的个人锅、臭臭锅走的也是同一条路，店家先煮好，一人一锅直接上桌，把想吃辣锅又只有一个人这件事变得理所当然。更有意思的是，这条线绕了一圈，又接回了原点。当年那碗江边充饥的麻辣烫，如今被做成冲泡、自煮、干拌的包装商品，摆上了超市货架，连街边的麻辣拌都从弹车变成了品牌货。一个人的麻辣被装进一包一包，走进了家家户户。不过规模做大的同时，洗牌也很凶。光是过去1年，中国的火锅店就关掉超过30万家。能活下来的，往往就是那些把一个人的麻辣做到够标准、够便宜、够快的品牌。所以从码头工人的牛杂到一个人的麻辣拌，这一锅麻辣走了几百年，真正在推着它变得从来不只是味道，而是每个时代里那些手头紧、时间少、一个人吃饭的人。下一个被拆小改成1人份的食物会是什么？我们想问问看影片的你，你最近一次一个人吃饭吃的是哪一锅？我们是餐饮之外。如果你喜欢这次的主题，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集见。